Hello， 大家好，我是轮鱼回来玩这个多人的生存。这题是第几集啊？忘记了。好吧，今天就继续我们的这个生存之旅啊 ，Let's go。然后今天他们，你不要你那个材料去收一下，那个铁啊，那个要用完了。然后原木还有，看一下。这里还有大便，还有大便。好了，今天我要做这个细水记的 quest achievement。quest。哦。OK， 一个铁桶 machine frame， 然后没有那个。我掉进大便里面了。那个 Kenny， 你的铁桶没有用的话，拿来还我，我要用到了。OK。然后。要不要水？不用水也不用紧了。然后我要红石。也跟那个金，哎，东西也不用紧，欢迎，欢迎大便。你既然找一桶大，没有啊，这个不是大便啊，这个是那个黑油。I go far bless my。对，那就快过命了。会啊。这个拿来提炼的，它提炼的过程也是有毒的，那个黑油污泥来的，它是所谓，好吧？对，我们可以站进去哦。站进去要钻出来哦，你要玩的话。但是我已经死了。你没有命的话，就不要去玩这些东西啊。可以啊。我准备，喂，我鞋子还来。我拿一鞋子吧。要拿两个。来，我底裤哎。你的底裤。哎，听来了，拿错。拿错是裤子。所以我可以去挖铁。去吧，然后弄一个快速这么的特。这个就自动吸水了，我们就弄这边，给它自动去吸水。I go find wood， 可以啊。哎，有吸水，然后就自动添水了，我们就不用添了，这个要自动手动加罢了。嗯，然后不要手动加的话呢，我们就弄 steam turbine， 哎，就是这个。对，要用到这个来，那么人家拆解来两个 machine frame， silver， plastic sheet， 有。Give me two iron， 拿去。两个，我的铁桶不见了，我有铁桶。有两种油吗？油是一种味的，黑。那另外一个会不会扣命的？那个黑油是不会扣命的，可是你跳进去的时候，你整个荧幕是黑暗的，对吗？对呀、啊，那个是不会扣命，那个是拿来提炼成电的。OK， 现在我要弄这个新特版，先准备这个材料先。看一下木头、铜丝、铁，我的铁用一下用完了，然后回去再两个。OK， 接下来 silver 铜丝、silver 跟铜丝。需要两个。我都忘记带火把下去玩。火把，你要的话，家里有很多那个木炭啊，可以拿来做火把。哦，I go far bless my luck. OK， don't miss me 啊，小萝卜打算回来了吧你？嘿，哎，还有什么少？金属的，发生快，对，因为，诶，我都有啊，这些东西。然后来的 steam 来的麦，来的 more piston 两个，然后 machine frame， machine frame 我忘记做。应该全部都有了，对。然后这个就比较方便了，这个就不用放那个碳的，这个，对，它就会有电有产电。看一下，哎哎，
可以。小龙，你搞什么？你被骷髅打？忘记了，飞机了。等一下，看一下。它没有产电，这边的产电 steam turbine。等一下，我去查看一下。哦，是，不会是，不会，兄弟，兄弟，看我头上奇怪东西，你头上，你哪里了？上有一只电飞的，对啊对啊，我头上有一只电飞的，为什么呢？为什么呢？恢复的红，丢品，别打我，你才弄一张床啊，你要在哪里可以？哎，你还有阿莫。那个铁我剩十一个吧，不太够了。哎，那个来了。耶，呀，一下子，我要 K 一下。那个我的电线好像有问题，我要看一下。耶，那个 Kenny， 你那边有风声 ？Kenny。拿去铺上去啊，牛仔，来铺啊，来铺。Kenny 有噪音 ，Kenny。这个怎么没有信息的？不用。Kenny 有噪音 ，Kenny。Kenny， 那个 Kenny， 我暂时先关掉你那边声音，因为你那边一直有风声。好哎呀，惨了！哎，你们这么搁着这个黑黑的东西，你们拿着什么？你们吃这个东西？哎呀，这个 Steam 特版怎么会不能用呢？奇怪。对，要什么？要 Steam 吗？你们搞什么？引爆那个克波？现在我发现这个 Steam 对吧有点问题，连它好像不能吸水了。哇！我要狙击了，直接偷袭我。对，晚上你们晚上生存好像不大行这样。那个床牛仔刚才你不是做好了吗？拿铺铺铺出来啊，这里不出来。准备在哪里？有没有看到准备？
我们现在玩的这个版本不会有什么问题，因为这个吸那个吸水的技能，吸水问题是那个充电的，它不要充电，要搞什么鬼？我再去试看别的地方，因为跟这步骤做的话是没有做错了，它是下面要有水，然后上面是放那个。下面吸水的，然后上面是放这个 steam turbine 给它产生电，可是莫文蔚这次不能的。哎呀，牛仔，你看那么那张床，你放在哪里去啊？不进去啊？牛仔，你们都这种了这么多甘蔗来做什么？我不明白。睡在小龙家前面，三个人吧现在。这个 Steam Turbine Pro 为什么不能用啊？然后我先弄回之前的那一个底座先了，不然现在这个没有食物供应也是不能。哎呀，这个 Steam Turbine 到时再研究看它是什么问题了，然后现在我再看看。弄多一个这个能不能 copper kit 应该是材料是足够的，Kenny 跟那个 King 是去睡觉对吗？我刚才查东西，查到我忘记去。对 ，Kenny go out， OK。好了，既然这个做不到的话，就做别的。哎呀，做 Harvester 啦，哎 ，Planter。还是我最快，做这个，这个是 Spray Pot 这个是播种机，小龙，这个发电机有问题的，怎么办？我不用这么的，等一下迟一点，我自己在研究看看为什么这个不能发电。现在做这个 ，Put in the new place，maybe too small， 没有关系啊，这个我先。因为它这个是要吸水进去的，它是用水来换成电的，然后拿水放进去的时候它都不能放。拿去了。然后做 Flander Flower Pot 三个 Pot 三个 Pot。Piston 要两个，
win 咧 ，game 再嚟 game，OK 啦呢一陣。Steamfer 呢？什么 Steamfer 呢？没有啊，它是用那个水吸进去那家机械，它就会换去电脑的原本的话，然后新的版本不知道是有没有更新到，有更新到就不知道，要研究一下。然后现在就说 Machine Frame。奇怪这个，嘿，恭喜了，他只是这样接，然后放一个 harvester， harvester， 哇，这个也是用英巴，英巴一个英巴是想做两个，写一个 fearless， 好像没有那个材料，果然是没有的。现在拿回来一瓶来烧。新婚礼，小龙怎么是 ？Hello， 小龙。The water need energy. Water 是不用啊， water 是用那个细水的就可以了。不行啦，还给我啦，我等一下再研究看这个。小龙 ，Let me try first. OK 啦，然后这个 harvester 少材料嘞，少材料做不到。算了，做其他的 response 呢？
小龙，你那边有没有那个clay 啊？那个 clay 是粘土，你们有粘土吗？没有看到粘土哦。Git 什么东西？粘土哦，那个 C L A Y 回答。这边是没有，另外一边才有，你知道。粘土，哎，这边有，找到了小龙在这边。16个，16个，3 3 9 ，OK， 好的，不够，再挖一下。32个够了，应该是，那我去烧一下。谁？Kenny come back 了 ，here 什。什么事？牛仔，什么事？那个 Freak 要18个，现在我要。Kenny come back 了，知道啊，我看到啊，什么事、啊？你拿什么东西？Open the mic 哦、oh. ，Good， 好了，开回来。你还在拍着啊？拍着啊？什么？哦、oh. ，那个刚才做的那架机械，它怪怪不能用。I think I look the thing with my iron saw， 浪费你的铁对吧？哎呀，恭喜啊，还给我了，我在研究看那个人家，他好像是新版本有新的变动是吗？你做了什么东西？Steam Furner， 你这么多 Steam Furner， 我的那个 Steam Turbine， 小龙，你拿我的 Steam Turbine 没有还我，搞什么？被僵尸杀掉？给你，好冷哦，很冷，下雨天，你去外面淋雨，搞什么鬼？你回家，那个床哎。回家睡觉，少一张，三张床还少一张。我的裤子被谁拿去了？裤子我没有拿到。戒指。小龙，我的 Steam 的麦你没有还我，然后你丢一个 CD 给我，那 CD 也不要。Let's go。一下子可能要关了。好，可以啊。我今天生病。生病就早一点休息了。你现在就要关了，但我现在还没有找到。你找到？猫、欸。找到。我看一下其他的东西啊。拜拜。拜拜，你要关了。OK 了。然后。哎，我去连接电线，可是晚上呢？来，兄弟 ，come， 兄弟 ，let's go。好，可以睡觉了，没有了，快点。小龙，搞什么？哦，终于白天了，帅呆了，耶！准备过来吧，被火烧。那边有铁桩，准备快点去砍它。灭了他们你，我去继续做我的研究。OK， 刚刚好多了。4个罢了，我只能放在那边搞点什么鬼啊？其他都有了 ，machine frame 还没有，可以。
西更多材料，一个金石的铁上。Kenny， 哎，不是 Kenny， 小龙，铁有没有一个？我要一个。铁。铁又用完了嘞。一个。没有了嘞，那个存货，存货用完了已经。I go fine， OK 啦。I go fine food， food 的话，你拿那个鱼去烧就可以啦，那个牛仔。因为那个煤炭那边用完了，那个煤炭我要加一下。刚才他没有煤炭的话，那个没有你没有煤炭的话，他就不会充电了。现在我已经加煤炭进去，他会另外充电了。他只有油电的时候，他才帮你钓鱼；他没有电，他不会帮你钓鱼。然后看一下。I think we don't use the water。 那个等一下我再研究看到那个小龙。我现在弄了一个电动的熔炉了，电动熔炉看一下放哪里。看这边，电动熔炉好了。那个你们要烧东西的话，可以直接拿了这个电动熔炉烧，很快的电动熔炉。然后丧尸肉也可以拿来烧，丧尸肉的话烧了会变皮革，不确定，我不确定还可以 big cat again， 你这样幸运的一直找到那个大的那个黑管了，变皮革没有错的话。Near our house again， 好了啦，这过来啦，过来啦，回来集合，你要回来集合吗？我要做结尾了。Auto frame tree， 那个自动伐木机，我们材料不够啊，你要去挖矿啊，要去挖那个黄色的 ferrous ore 回来，然后过来了。然后很悲剧的，不懂为什么我的这一粒 steam turbine 有一点问题，它有水冲不到水，发不到电，能的话就用这个特别方便，那就不用加煤炭。然后这个我在研究它讲为什么会这样。然后今天就拍这为止啦，然后有做的就是这个 steam turbine 跟那个红石熔炉跟一个 planter， 是那个种帮你自动种植物的那个机械啦。 OK， 今天就拍这为止，然后喜欢我们拍给我一个 like， 有乐队欢迎订阅我，谢谢大家，拜拜。